这是我们在 Costco 新买的洗衣机和烘干机，就这2个正在安装的。它这边直接 Costco 送货上门嘛，也是安装，这个没什么区别。但是你看它是直接在外面就把包装全部拆掉，就全部都连好，直接拿回家里呢，直接就咔咔咔连上就完事了。这样，等于是它这个包装盒啊，这些什么乱七八糟东西都拿都不用拿到你家里，只把机器拿进来就好了。然后它这个小推车很奇怪的，这个小推车是可以爬楼梯的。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到网上搜一下。你看它这个轮子在这个底下的轮子这里是额外有一个附加轮子，有个皮带啊。对，那个是正在动的，这个是洗衣机，然后这个背对着我的这个是烘干机。哇，2个人这样子抬的，更狠。哦。Morning.